网友特别期待的 VB 之夜终于来了，这公布了名单，看看这些名单里有电影类，有电视剧类，你都看过吗？人气剧集里有《斗罗大陆》、《刘斐》、《女心理师》，都是老熟人的剧。肖战、王一博、赵丽颖、杨紫的剧，在这些名单里能看到肖战拿到两个奖，肖战独揽两个奖，实至名归。一个是电视剧《斗罗大陆》，另一个是话剧《如梦之梦》。这两个奖对肖战来说意义是不同的。在肖战处于低谷的时候，《斗罗大陆》撑起来了。虽然在之前就有《狼殿下》，但是当时他不是男主，而是这部剧背后的资本捧的不是肖战，这部剧压了好久，所以单纯靠肖战一个人不能说明问题。所以当《斗罗大陆》播出后，这才说明一个问题，那就是肖战正在复苏，他没有问题。也是从那个时候起，肖战慢慢恢复，如今接戏没有问题，上节目也没有问题。《斗罗大陆》带给肖战的意义是不一样的。第二个就是《如梦之梦》，这是肖战成功跨界从流量走向实力派的一个重要转折点。《如梦之梦》考验演技，需要花费大量的时间去揣摩角色，在舞台上需要一次性成功，顶着巨大的舞台压力，若是失误了，就不仅仅是黑粉嘲笑，粉丝也会觉得丢脸，压力很大。没有想到肖战在这些场演出里呈现的角色很饱和，很完美。这两个奖项对肖战来说是实至名归。唐三、五号病人非常完美，肖战、王一博同台。再看看节目单里刘斐、斗罗大陆都获得人气剧集奖，那么是不是说明肖战和王一博即将同台了？两人都是凭借《陈情令》里蓝忘机、魏无羡的角色被大家熟知，大火有一段时间，两人同台说话聊天，后来因为种种原因，粉丝之间的一些摩擦，两人同台的机会非常少，所以这次两人的剧都获奖了，是不是能看到两人的同台呢？若是同台，也会是一个热搜的程度。